特斯拉 Model X 才跑了10万公里就充不了电了，到 4S 店维修说要花2万多换整个充电机，这个不用换新的可以修。用专检电脑进入服务模式，这些故障码就代表充电机坏了。把充电机拆下来，这就是 Model X 的充电机，这里有3路电路板，我们来测量一下。把腕表打到通电档，看一下这个保险丝已经烧断了，这一路烧断了，中间这一路保险丝也烧断了，最里边这一路是直通的，没问题，说明这2路电路板都烧坏了，我们需要拆开检查一下。拆掉这一路电路板，经我们检查后发现呢，这里有一个整流二极管已经导入直通了，这个二极管也导入直通了，正常值有0.3伏压降，所以我们需要把这2个整流二极管全部更换掉。开掉中间这块电路板，检查后发现这里有个开关管已经短路了，正侧直通了，反侧也是直通的，正常值是无穷大。所以我们需要更换这个开关管，就能修好这一路的电路板。坏的保险丝、二极管、开关管更换好后，把充电机电路板恢复。充电机修好了，装回试一下。充电机装好了，插枪试一下，可以正常充电了。